迎各位观众来到我们醒报现场，这里是醒报财经台，我是主持人聂建中。那么有经常往返这个对岸，就是我们中国大陆的这个同这个我们的台湾人应该了解一件事，就是过去我们都要怎么样，都要经过中正机场。那现在呢，松山机场开放成两岸直航之后，带来非常多的便利性。今年的6月14号，我们现在所谓的虹桥和松山对飞，让非常多的台商，尤其在我们上海这一区呢，上海大地区做生意的这个台商们感觉到非常的便利，也就是受惠很多。他们称为这个叫做一日生活圈。其实一日生活圈在2008年这个我们马交政府上来之后呢，所做的所谓大山东新时代就已经俨然形成。但是这次的虹桥松山的对飞到底又带来什么样的新意义呢？我想今天我们要探讨这样的两岸对飞的一日生活圈的议题，请一些专家学者来。我们先进一段 VCR。台北松山机场与上海虹桥机场正式直航，让两市正式成为一日生活圈。台北也期望借由直航优势吸引国际企业到台北投资。除了与虹桥对飞，松山也与首尔金浦与东京羽田机场串联成黄金四角航线，未来还可能进一步扩展与其他亚太城市的航线。但想要享受台北松山机场直飞上海虹桥机场的便利，就必须付出比桃园机场到浦东机场多2000元到4000元的价格。除了两岸以及日航建构的黄金四角，台湾和中国其他重要城市直飞也越来越频繁。醒报现场今天邀请专家探讨松山机场直飞对台湾产业未来的影响。欢迎各位观众回到我们醒报现场，我是主持人聂建中。那么我们刚谈到这个所谓的一日生活圈或生活一日圈哈，也就是我们两岸隔着台湾海峡，那么台商过去呢来去往返上海之间呢，或者昆山、苏州诸如此类的地方，都需要辗转复车，而且有时候啊最辛苦，从了中正机场遥远之外，还要转到香港，香港运气好1个小时内衔接，运气不好整了6个小时，甚至过夜了都有可能才到我们的上海地区。因此那边衍生了非常多，不只是经济的问题、便利的问题，以及甚至社会层面的问题。这样的议题的确值得我们来进行探讨，也就是我们现在很便利了，到底是不是就是一定是利呢？有没有弊呢？我们进行一些探讨。那我们今天请三位我们的学者专家呢来进行这样的一个讨论。首先我请到我们台北大学 EMBA 的执行长，我们的陈达兴教授。陈教授你好。是主持人各位观众大家好。好，那第二位我们请到我们环球经济社的社长，我们林建山林社长。林社长你好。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那第三位我们请到我们这个空中大学的工程系的教授哈，我们李允杰教授。李教授，李教授你好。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那我们刚刚谈这个生活一日圈哈，它到底利或弊哈，我觉得我们可能要进行讨论。但这个讨论之前，我想请教三位，你们各位有没有经常往返大陆？那先告诉大家您有没有，然后再分析一下我们这个生活一日圈到底这个您的看法，这个是不是真的这么棒？好，来我们陈教授。是，我想呢，这个往返大陆呢，我想一定是我们主持人的最常往返啊。不过呢，我个人当然还是有一些这个这个往返大陆这个经验哈。因为不过呢，当然就是说这个这个我想呢，时间能越快哈，那越快越安全，那当然是最好的哈。不过呢，当然就是当然我想这个。从我们学术界的角度来看呢，关于这个航运的这个直航的一些优点啊，或者对我们总体经济的影响，其实过去文章也探讨非常的多了哈。那基本上其实大家的看法都是蛮正面哈，就是尤其是我们这个海峡两岸的这个关系哈，政治关系和缓之后，其实大家都是蛮期待哈，这个能有更快而且更安全的一个交通的一个方式。不过想呢有人可能会 not unhappy， 搞不好可能就是桃园县县长啊，开玩笑，就是说这个他因为这个这个中正机场就有强劲的竞争对手了哈。OK， 不过我想呢，基本上大家都是蛮乐意看到这样的事情发生。是是，这讲的有道理哈，就是你如果是 local 就是在地的桃园县长，因为你这样可能会减缓你的经济的发展。不过呢，以国家大体着想，那这个应该没有什么 unhappy 的问题哈。我们林社长，您是不是也常常去大陆？那您对这样直航的看法如何？今天的这个题目是直航的，其实我们应该要直航应该包括海空的直航嘛。是。
但就是说你如果是把大家这个所谓两岸的直航只限定在虹桥跟台北，那是非常狭义的这种两岸直航的这种状况。那么目前的虹桥跟台北松山的这个直航呢，它只是我觉得它只是一个阶段性，也许是它是一个 temporary， 比较长远的去看，我们可能在几个相等的这个副这个港埠的这个地区呢，大家都会呢，它不只是这个航空的这种直航，而且呢在海运呢当然也有所直航。这个我这个刚刚陈教授虽然关心说什么桃园会吃味，如果说是也许三个月五个月以后啊，其实有很多在桃园机场也在做指挥，所以他那个东西也影响不是很大。老实说，今天我们在直航，假设纯粹的我们只谈空运，我说不要管海运，实际上海运的直航已经在启动了。我们每天呢，每一个礼拜大概在基隆港、在高雄港呢，一直都有这个不同的这个 cruise 来那个嘛。那么我们可以说，就是说在这个直航啊，比较立即的这个影响呢，我觉得这个服务业的这种啊影响呢，应该是大于制造业的这个影响。所以这个虽然初步说我们有这个松山跟虹桥的这个直航啊，那交通部这个毛部长也讲，他把它定位在商务的这个直航，所以大概是 executive 的这种那个，他就不是一个，他是比较高的，我用这个金钱来买时间。那么如果说对旅游业来讲，它还是有一些意义了。因为这个种直航呢，它至少可以多出来半天的这个时间，就是我同样花同样的钱呢，我可以多玩半天。以前我们那个半天都在这机场耗掉嘛，那你现在你至少把这样，所以对一个庶民老百姓的话，这半天的旅游啊，其实还蛮有价值的。就是我觉得这个也是一种另外的这个呢。所以我刚刚我在讲说这个服务业呢，大概就是指的应该是这样。那么至于说我们更深一层，就是因为这个直航的关系啊，而造成了这个不管工业或商业，它价值链的这种重新布局啊，这个是一个比较长期、比较深入的这样的一个影响。但是这个比较深刻的这个影响，我们不能不把它拿进来一并考虑的。是是是，我们林市长讲到那个多玩半天哈，以前多玩半天可能要在香港多玩半天，所以香港都要把它设计得很漂亮。那其实它景点没有景点，就是里面一些 shopping 的地方。所以呢，这个比较阿 Q 一点，就是这个比较达观乐观的人呢，就想说啊，半天就在香港彻底的玩吧，现在不需要这么的辛苦了，以后到大陆你多半天就是半天了哈。那这个是一个很大好处。那刚提到服务业比制造业可能会受惠较多，这个感觉好像是蛮实在的。那这样的议题，我想请李教授，李允杰教授，你是不是也谈一下？你自己本身也常去大陆嘛？那你有没有做过直航？你这感受如何？当然，我觉得这个我常去大陆，但是次数觉得是远远少于聂教授了。这个，我想就是各位看到一个广告哈，那广告就是说，有一位旅客在香港等机转机啊，等到那个他的那个脚跟那个行李都长蜘蛛网，有没有？等太久了，担心故啊。那就是这个是，这是很传神的。我曾经有过一次，就是早上出发到了大陆呢，到北京已经晚上了，搞了八九个小时才到哎。那所以这个就是为什么？就因为你没有直航。现在直航的话呢，我们到桃园去，对不对？从桃园起飞到上海80分钟。好，那现在改到松山去，就是把从台北市区到松山到这个桃园机场这一段一个小时的车程给省掉了。所以这个直航的意义就是说，如果你是讲松山直飞上海的话，虹桥机场这个意义在什么地方呢？就是更让台湾或者说以台北为中心的一个服务业跟这个研发中心呢，它的形成的机会更大。因为我们现在台北现在有内湖软体园区，还有南港，这两个软体园区是国外客户最常往来的地方。那他们呢，有些时候我们常讲一句话叫汤姆就是玛丽，什么意思？ Time is money， 对不对？时间是金钱。对这些客户来讲，他们有些时候，哎，我今天做决定，对，今天做决策，马上就交代秘书，明天早上就早上的班机，我要去上海谈一个 case， 或者做个简报，然后马上就可以明天定了，然后呢晚上就可以回来，甚至于最多就住一个晚上，他可以节省很多的时间成本。那对这些人来讲，对这些 CEO 或者这些这个决策者来讲，这太方便了。所以我认为这个对台湾将来成为一个亚太营运中心，所谓台商的运筹中心，甚至于亚太的研发中心，我觉得都是一个利基。
OK， 非常好。那么我相信这个观众听我们李教授讲，有时候会印象深刻哈。Time is money， 哈，Time 爱玛丽，Time 就是玛丽。好，哦，的确是这样，时间就是金钱了哈。所以呢，我们这个两岸对飞其实已经不是今天开始的。2008年其实12月15号，当我们的这个海轮两边对航之后，我们的飞机的航线从108点，现在已经扩充到好几个城市都有了。而且我往返大陆的时候，实际上我在松山机场直飞大陆不是这一次，已经早就有，而且飞上上海在浦东机场早就有了。重点是这一次是飞虹桥，虹桥更靠近市中心，也就是我们今天主要要探讨的议题是什么呢？是市中心对飞。实际上松山飞很多城市，我去年到四川开会，到成都直飞，我到上海去了2次了，都是从浦东直飞。浦东到上海市中心可能还要一段时间，一个多小时。我的重点就是现在是市中心对飞，所以我们下一段呢来探讨这样的深入的议题。欢迎各位观众回到我们醒报现场的醒报财经台啊。我们刚刚谈到我们这个直飞，这个直飞已经不是这一次6月14号才开放了，而是我们今天要探讨这一题，主要是现在谈的是松山虹桥的对飞的这个直飞，它有不一样的意义。因为过去我们飞到浦东，其实还是要辗转一个多小时，几乎一个小时到我们的上海市中心。台商在上海区，这个大上海区的确有非常多的人口了哈。那么这次呢，让他们感受到非常的便利，就像刚刚讲 ，CEO 可能受惠很多，因此 time is money， 啊，汤姆爱玛丽。好，那现在呢，我们谈到这个，还在郝龙斌市长讲到说，今年10月31号，我们还要再做一些动作，是什么呢？就是我们的松山要对飞东京羽田机场，还不止哦，将来我们要跟所有的京埠机场也要对飞。所以我强调是市中心对飞，造成它的便利，可是。便利之外，难道没有弊端吗？松山机场真的大到可以做成这样国际的吗？那干脆以后我们就全部以台北市直飞纽约、直飞伦敦不就好了？其实它应该是有些东西可以探讨的哈。那我想还是要请教一下，像这样完全这样子开放成直飞了，当然谈利之外，我是不是简单的请很 overall 的看一下利和弊，是不是请大家分析一下？我是不是先请我们陈教授你做一个简单分析？ 是，那我想呢，如果呢就以我们比较狭隘的定义，就是这个啊，所谓的市中心对飞哈，我想这个最直接的 impact 就是 cost 降低了哈。那我收集的这个数据，就看这个，我告诉我是这个，如果这个我们的飞机是从这个松山直飞上海哈，就然后如跟这个到香港转机来比较，那可能就这个所谓的燃油费和落地费付给香港机场啊。所以香港现在就当然另外一个不 unhappy 的一个地方哈，就是它这个就是大家可以节省8万美金到10万美金，就是它的将近200啊、这个将近200-300万的这个台币了。那一年的话呢，这个我们空运的这个节省可能就超过好几百亿的台币啊，就是这个数据呢，其实大概就是这个航空公司自己的估计了。所以呢，最直接的这个这个好处就是我们不仅是时间省哈，时间当然是我们马上就省了哈，这个但汤姆就是马力了哈，但是从这个这个所谓运输的成本而言，其实就省了非常非常多的这个钱。那但我想的弊呢，我想这个大家也是大家关心，就是这个中正机场这个当做国内线机场已经将近我看30年了哈，已经30年时间，那我们好像过去都没有 expect 它会再变成国际机场。对，好，那我们也都是认为它定位它为这个所谓的国内线机场的，那尤其在这个民进党执政8年，当然就是把它设定为是国内型的机场。那一下子突然这个过去两年的时间，突然变成一个要生成这个报纸上常常出现一个题目。那我想大家都知道，它的这个所谓的外观啊哈，或者是这个 interior 这个内部哈，这个想要跟国际的这个先进机场来比，这个是差太远了哈。那我想呢，是不是你说定位成一个只对某几个城市的一个所谓的这个所谓的跨越国际的这个机场，恐怕是它未来这个定位了。不然，我想这个中正机场是没有办法承担这么大一个，对不起，这个松山机场哈，不可能承担这么大一个任务。这个最马上出现一个对大家最不方便的地方，就是到时候我们人一多了啊，那个 counter 这么少，然后我们大家都挤在那里。然后任何设施都不足，
那这个这个到时候这个搞不好这个弊会大于利啊。对，是我们现在陈教授提到一个，其实这也是有人提到，就是说我们现在目前松山机场的 size 它能不能容这么多的以后的属于大型飞机？现在目前是没有大型飞机了。再来就讲到它的门内门外的那个门面哈，可能现在可能这个 image 反而会因为太急于开放而使得我们有点 image， 就是我们所谓的形象会有点变得反而不好，就是门面还目前不是属于国际级这么的好看。当然就看起来就是也是一个弊端，到底我们的利与弊呢还有哪一些东西可以值得我们深入探讨？那从经济议题是不是就一定是利呢？我们林社长您可以分析一下吗？这个当然就是一个规模经济的这个问题了。第一，这个是最那个，就是说以它的这个空间那什么，它是其实它没办法做这样的这个容纳它的未来这个发展。第二个呢，它也是时间上的这种这个限制。我们在桃园机场的，如果它发展得很好的话，24小时大概起降了，应该都不会是问题。可是，在台北呢，因为它在都会中心嘛，你到了这个午夜正在这个酣梦的时候，那有飞机在起降，我想这个对一个城市呢，它是没办法去负荷的。所以这个它有这个时间的，有空间的这个局限性跟上。所以这个毛部长说他是把它定位做这个商务的这个机场啊，大概就像这个在首尔跟这个首尔它的这个金浦机场一样，它一定会有这个空间的这种局限性啊。那既然就做了这个局限，它的职能呢就要做这个选择。选择性的这种的，他真的做这个选择性的这个发挥。但如果说你再考虑到另外一个限制，就是生态上的这个限制，我们在这边这个起降的时候，它一定有一个总量的这个关于它的噪音以至于它的排放的这个问题，它绝对不会说无限量的让它去做排放。所以呢，以后呢，对它的驾次啦，或者是它的这个起降的这个频率啊，它一定要做一个限制，否则的话，它那个噪音的这个总量，或者是这个排放的这个总量呢，它一样的是任何一个城市它无法去承受的。所以这些呢，可能都是要未来呢，它的那个它有一个 ceiling 在那，就有一个天花板在那个地方。那我倒是觉得说，这种对行刚刚讲，我说这个服务业的这个，它有一个很大的这个好处呢，就是说，过去呢，我们香港呢，因为你要从香港转机呢，好多的钱都花在香港。实际上我们自从这个东区台北市的这个东区起来以后啊，它已经形成若干程度的这种魅力跟竞争力。它是这个第一批呢，在两千年之后吸引进来的。我看很多国际的这个航空公司的这些 crew member， 就是机组员呐、还有这个服务空中小姐呢。其实以前呢，在这个十几年前、20年前呢，他在亚洲几乎没有什么选择，他最喜欢在香港过夜，因为香港过夜他就可以 shopping， 而且他们可以痛痛快快的这个 shopping 一顿啊。那么后来大家到2000年以后，他们觉得呢，要 shopping 呢，台北的这种选择以至于台北这种质感啊，他说比那个要更好一点。那么今天我们当然不只是这个航空机组的人员了，很多这个国际的这个比较有钱的，不管是跑单帮的呀，或者是这个什么有钱的多金的这些好户人员的，当然那这样的话，这个松山机场它的确可以扮演这样的这个角色，因为你在松山机场呢，你可以不必要像香港要搞很多的这个shopping 这个 outlet 在这个机场里面，因为从那个地方你到这个东区的商圈到101的商圈呢，其实是非常非常快的。那么如果说我们要去做这样的这个思考的话，我觉得呢，这个台北市政府或者我们中央的这个财政部啊，你就必须要去思考我们这个免税区啊的这种延伸跟扩大的问题，或者你将来你一定有一个退税的这个问题。如果说把这个东西弄了以后啊，就可以让这个原来在香港这个机场内部化的这种 shopping 的这个功能呢，可以外部化到我们101的商圈，外部化到东区的这个商圈，就可以把这个都会的这个经济呢，它有一个很大很大的提升。所以将来这个东西啊，就是城市的这个对飞呢，大概不会是只局限在这个虹桥跟台北。
当然你一样可以到日本，所以将来从日本首尔，甚至从新加坡来的，或者从 Bangkok 来的呢，一定是身怀都已经要 shopping 的人呢，他自然就会选择这个航线。在那种状况下呢，他的这个机票的这个费用啊，他一定会比这个桃园机场高啊，也是一个必然的呢。那你就说，你既然要买那种痛快的这个享受、痛快的经验的话，都要付费。而这些人呢，应该也都付得起。如果说真正要来这个 shopping 的话，应该导致我们自己本身的这个 supportive， 就是他的这个资源性的这个配合，这个政府到底有没有一个完整、一个整体的这个思考，这个是很重要的。好，谢谢。我们那个林社长提了好多东西，那里面这个包括我们有一个里面的又带了一个弊，因为我刚想听弊，就包括噪音污染，这是那么大一个机组件，当然这个飞机嘛，它会造成我们市区市容或者一些看不到的一些负面，当然这个政府也可能要在这里做一些考量。当然还有一些其他的一些，比如包括我们刚刚讲到的一些价格也可能会高啊，诸如此类服务啊可能要加强，这个我们政府以后可能要配套做。不过刚提到说我们台湾的整个 remodel 到现在可能不输于香港的这个购买的这种天堂这种感觉，那甚至可以吸引到一些国际人士到台湾来。我觉得这个的确是有这样一个趋势和倾向哦，所以我们林社长用了机组员的这个故事来做这样的一个讲解，我觉得是有它的道理哈。好，那么的确，我们这个现在我们所谓市中心对飞，对台湾可能就可以带动我们台北最少台北市所谓的这个真的城市的发展，使它更精致化、更吸引。为了让更多的国际人士来，更吸引国际人士，这很重要。所以职人啊，现在我们职人是不是真的就像我们毛部长讲，就是它是一个商务为主的。那么到底又怎么样去划分它职人？我们待会呢来再进行更深的讨论。来，先进一段广告。欢迎各位观众再回到我们情报现场，这里是情报财经台啊。那么刚才我们这个林社长提到一个哈，其实我很关心，就是说松山机场实际上不是这么的大了，所以当时我在一个地方提出了一个叫 SOP， 我们知道 SOP 是标准作业流程，可是我们叫 SOPS， 就是说松山机场开了以后，因为我常常因为本身也到金门，每个月也都会走过那里，那我们都知道那个地方的确很小，我说 size 很 small， 第一个 S 哈，第二个呢就是我觉得它很 old， 有点老旧，很多的器具其实还没有 remodel。第三个呢，刚刚讲到价格 ，price very high， 目前来讲它比我们可能转行会贵。第四个就是其实 service 还不到理想，就是我们那里的这个服务人员，你并不会看到很多，但是看到的话，并没有国际级的那种形象。我觉得这样的形象，其实我说不好听，我们台北市有一个台北捷运站，就是核心统联那些地方，你看进去都可以看到他们规规整整的小姐的穿着，好像还不输松山机场。松山机场是接待我们国际客的外宾，是门面，我们的捷运这个地方却能够有还不错接近我们本地人。我真想说，如果大陆人来，我就带他们到这个捷运这边看看，说我们台湾人怎么样的享受哈。所以我觉得这个门面，我觉得要做出来。那么当然不只是我们可以很快 access 到我们刚刚林社长讲的一些像台北东区的一些精品店啊去 shopping， 那我觉得一来的门面，我觉得这就很重要了。所以我觉得职人划分的确很重要。好，那这时候我想请教我们李教授啊，对这样的东西我希望能补充一点，因为你也这样常常两岸跑啊，这是我刚才所看到的一些我的感觉。那你有没有你在这样跑了以后，你觉得有什么地方需要提出政策建议或改进，或者你觉得呢它在经济上呢是不是真的这么的正面发展，它利与弊在哪里？那我觉得就是当然松山直飞虹桥哈，这个是绝对是利大于弊了哈。那这个尤其是对这两个城市的发展会带来不同的面貌哈。那过去有很多的这个桃园的观光客，当然他们来都是跟着团哈，就是直接就到故宫，到这个中正纪念堂，然后101这样走一走之后，然后就带出台北城。所以如果说能够，我是觉得这个松山跟虹桥直飞啊，它实际上是因应未来的自由行。那你未来很多自由行的话，它直接到台北之后，它的背包客他就第一时间一出台北很方便，叫计程车或搭个捷运，他就到可以到任何地方去。那现在我就说，但是问题是我们的机场有没有与时俱进，有没有跟上来？那所以我就说，将来我们的松山机场是不是应该也要像
香港机场一样，有很多的这一个指南，对不对？地图，让这些外国观光客他一来就知道有一些 information 可以拿到。我是作为一个自由行的光背包客，我一来之后我就知道我要去哪里，对不对？我可能我在我的这个国家我先做了功课，但是呢，我到这边我要拿第一手资讯，啊，那还有就是包括我们这边的这个机场的，包括这个推车这个行李，这不用讲的了哈，最重要就是你这里面的机场的人员，他有没有这个适当的这个国际化？里面的这些工作人员、导览的人员，包括那些服务人员，有没有国际化？就是他的英文的能力怎么样？就是甚至于他这个接待的这个服务品质怎么样？哈，我觉得这个都会影响到整个机场的这个形象。那我就认为就是说，今天我们的这个松山机场呢，当然因为我们这个机场比较旧了哈，现在是做拉皮，啊，但这个硬体设施也是有个极限。最重要就是我们的软实力有没有提升上来，我觉得这块才是更重要。那我觉得过去民航局哈，我说真的，我再讲点题外话，因为民航局很奇怪，这个该改善的这些服务品质，他这样面并没有做很到位。他做的光做，但是他做什么事情很积极，你知道吗？那个因为我是台湾烟酒公司的董事，我很知道，我们的烟酒公司本来在二航下新的航站呢，我们要设一个提货区，他们就说设一个点就是卖我们的产品，他们就说不行，这个要出餐条例。啊，因为目前就只有深恒昌这家公司在那个机场，他们最注重什么东西呢？就是那个免税商店哈，给谁做，给谁垄断？因为这些公司他们有公关资源、有基金来供养这些民航局的这个一些活动，或者是包括他的资源。那国营实这个国营实业在那边设点，他们反对，他们最重视这个事情。但是里面那个牛肉面有蟑螂，然后那个牛肉面不好吃。然后又太贵，你看对不对？都是那些民众或者是作家投书，人家骂他之后他才改善，这不行的，你知道？台北要作为世界一级的一流的城市，你不可以有三流四流的机场。我想这个林社长应该很清楚，你经常是世界各地跑，一流的城市要有一流的机场，那你为什么你今天你这个是一个三流四流的这个机场，你到现在目前为止一直是这个样子，没有改善？那我觉得我们政府就应该要去思考责任政治嘛，你不行就换掉嘛。我今天说句比较直的话，不行就换掉。你这么久了，你这个反应这么多了，还是一样没有改进，你就换掉，对，换一个这个能够真正为整个机场竞争力提升的人，而不是只是关心到这个我是哪些商家来，哪些这个民间企业要进来我这边进驻，这种利益的问题。是我们李教授点了一些东西啊，他说我们飞机场不是一流也就算了，二流也称不上，是三流四流甚至好像很差。那么当然也甚至点到我们民航局的问题啊，还蛮深入的。这个民航局他们是不是还拥有所谓的公务员心态的做法啊？当然这个我想请您社长分析一下，因为我们刚刚李教授说你也常常这样跑，你对他所看到的问题你有没有你的想法和建议，或者你看的有所不一样的地方有没有？刚刚我们在谈的时候，就是刚刚陈教授一开始提到的这个，我们在国际的这个去做一个对比去看，但这种机场呢，它的这个基本的这个形态了，有些是叫做 port city， 有些叫做 city port。city port 呢，就是说我因为有一个城市，所以有这个机场。那个 port city 是因为有了这个机场，所以有这个城市，所以将来桃园呢应该是一个 port city 的这样的这个发展的这个方向。那么在台北这个那个松山机场呢，不管它过去的历史多辉煌，在未来它应该就是一个 city port 的这样的这个思维，在 city port 的时候，所以呢将来所有这个发展，你必须要从是不是因为这个机场的这种升格启用呢？能够把这个特色城市经济能够塑造出来，让它发挥出来，当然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那个。那我是觉得呢，除了刚刚我讲了，你从这个交通部讲说啊，这个是一个商务的这个机场，那我是讲说，它你可以把它 extend 到它是一个 international shoppers 的这个机场。那么除了那个以外，我说有叫 international 这个 eater 的这个市场，就是饕客的这个市场。实际上在台北啊，台北呢在亚洲的各个城市去对比起来呢，台北的这个异国饮食餐饮呢是最丰富最多元化的了。你在这边要吃什么都能。本来我就跟这个台北市政府就去建议过，我说啊，当捷运呢完全都连通以后啊，我们原来的公车都没有用，
原来内共振呢，你干脆就是弄这个美食专车，这个文化之旅专车，或者歌剧之专车，或者什么那样专车了，那你就来。那像这个将来呢，你像松山机场这种啊，它就可以做到什么？我可以吃好东西，还是享受到要上机的半个小时之前呢，离开这个餐桌就可以了，就可以有这样的这个效果。所以呢，比如说今天呢，我们对这个餐饮团的这样的这个啊，他们也愿意付更高的钱，为了要享受，尤其是你从香港飞到这边，他还可以晚上还可以回去睡觉，就是这样，就类似像这样的这个作用啊，你就必须要把这个城市经济啊，它的这个要有一个很完整的这样的这个思考。除了这个美食之外，我觉得它配合的就是我们这个旅宿设施呢，其实台北的这个旅宿的这种 capacity 也是其实是完全不够的。你看我们呢，在台北市里头了，我们就没有找到一个有5000个 bed 的这样的一个饭店，我们没有这样的呀。真的，今天如果说要让这个城市经济它国际化，要服务除了这个上海以外，你要其他的这个城市，真的变成一个这个 city port 的话，那么我觉得我们那个旅宿设施的这个立即的这种扩充跟改善是非常非常必要的。那我倒是还有一个最last 的这个 suggestion， 至少给郝龙斌一个建议，你是不是可以就是说，凡是呢在这个松山机场进出的人呢，你知道他一出了舱门呢，立即发给他一张100块的这个悠游卡，他在还没有换钱之前呢，他至少啊，他已经有悠游卡可以去做一点小额的这个 shopping， 或者说至少 accessibility 了，就马上提高。那这个东西呢，是因为今天悠游卡已经不只是都搭捷运的了，但是它这个东西啊，对于我们这个所谓特色城市经济的这种职能的发挥，它有很大很大的这个启动的作用。好，我们谢谢林上提了很多，也非常的关心这个整个城市的发展哈。不过呢，这个可能这个题目有点大了，这个可能又有其他议题，包括我们如何提升我们的台北成为国际城市，这可能是另外一个issue了。因为包括我们旅社这个的确是没有那个比较大、比较真的那么高级新奇的哈。那么我觉得这个有很多的建议，包括最后悠游卡也是很好的建议。不过我们待会可能还要再 focus 一下，是两岸对飞以及大陆人，我们让他来到我们松山，只来松山这样是不是对的？那这个议题我们继续讨论啊。我们先进一段广告。欢迎各位观众再回到我们醒报现场，醒报财经台。刚才我们提到我们整个台北松山机场跟虹桥对飞之后，我们讲到生活一日圈，一日生活圈的确对我们尤其有一些台商来回两岸的这个西游非常多的便利性。然后呢，有一句话很好用，我们刚才叫做提的，叫做他们就是马力，他们 is money。 好，那么的确是这样，时间就是金钱。好，当然我们就因为这样的议题又拉到了我们这所有的我们这个台北市整个配套，以后我们是不是整个要让它成一个国际化城市，这都值得探讨。好，不过现在想拉回来还是谈这个两岸直飞的问题。我们说两岸直飞其实从2008年到现在已经也有一年多了哈，这么下以来其实飞的城市不只是上海，很多城市都可以直飞，有从松山机场直飞，当然也有从我们所谓的中正机场直飞，甚至台中都可以直飞的。现在重点来了，那就是松山机场对为直飞的这样的情况，是不是要让它将来无限上纲，让所有的大陆客因为便利嘛，所以就当然来。那如果又发悠游卡又有这样的好处，当然你可以把它加价在它的这机票里面，可是所有的人因为它的好处多了，那它便利了，都往这里飞，请问我们松山机场可以负荷吗？那我们要怎么去区分？尤其刚刚我们林社长也讲到，假设我们要职人划分呐、哈，我们说马部长也讲到了，这是把它定为一个商务的一个飞机场，哎，这样是可以的哈。好，那我想请教这个林教授。其实首先它当然不可能无限上纲啦，因为中央机场的它的容量就这么大，它容量那么大，所以它每天的那个机场的起降量是有限的，它有一个上限的，所以我想这个是不会有问题的。那我觉得中央机场它定位就是辅助。就是说，基本上直飞还是从桃园机场，因为桃园机场是国际机场嘛。你松山机场还是所谓的国内机场，所以它是个辅助性的啊，它不会是这个无限的这个一直增加的。那导师我觉得就是说，但是
能够有一条，就好像我们说我们有一条建国高架，但是还有一条新生高架，也很好，就可以疏通嘛。你如果全部都挤到建国高架的话，那真的是塞上加塞呀、啊。那所以我觉得就是说，大前研一说的很好，他说呢，这个台湾会因为有三样东西呢，而大大提升它的这个竞争力，让台湾成为亚太的营运的一个平台的机会更难越大。是什么？哪三样？一个是 ECFA， 一个是这个营业税降17%，第三个就是大三通。好，那这三个东西呢，其实上就是任督二脉。你营业税降成17%，吸引国外的 FDI 进来，然后 ECFA 建立了台湾连结亚太、布局全球的一个任督二脉。然后呢，大三通事实上就是把这些所有的这些经脉给打通。好，所以我觉得今天你可以看得到，自从大三通之后，我们过去在桃园机场、在双机场都看不到什么外国观光客，现在看到很多了，外国观光客，不管是商务型的、观光的，很多了啊。所以我觉得今天这个就是说，对台湾的竞争力绝对是加分。你说大三通是多了外国观光客，还是大陆客？都有。我们这个根据观光局的统计呢，是都有啊。那么当然，大陆观光是最多了哈。那除了就是说增加了台湾的这个竞争力之外，增加了台湾的观光外汇之外，还有一点就是说，开玩笑讲就是说减少了台商的包二奶的机会，哈哈，因为他可以怎么样更快的往返这个两地，所以这个而且减少了这个很多我们台湾的这种所谓的家庭的这个婚姻的问题。所以讲到这个二奶，我讲一个这个顺口溜，这个网络上的顺口溜啊，他说他描写说新时代的中国，他说中国女性哦，大陆的女性都很厉害的啊。新时代中国女性呢是上得了厅堂，下得了厨房，写得了代码，查得出异常，杀得了木马，翻得了围墙，开得起好车，买得起新房，斗得过二奶，打得过流氓，这是现在新中国女性。所以这个现在这个只要是我觉得两岸大三通之后呢，我觉得对这个台商的这个家庭的需求是大大的帮助，他甚至于他可以怎么样？很方便的，可以每个月回来，或者是每几个礼拜就回来一次。那可以至少就是他的这个亲子关系会比较好一些，因为有些台商还是不放心把孩子在大陆求学，因为那个体制不太一样，他还是比较把这个太太小孩放在台湾求学。但是这样子久而久之呢，造成他的这个亲子关系疏离，所以有些台商就感慨啊，我赚那么多钱，事业做这么大，可是呢，我的小孩子不认识我。对不对？所以我觉得这个是对台湾的整个家庭社会，或者整个这个台湾的经济竞争力都是有意义的。好，刚才我们这个李教授讲了一个顺口溜，那个其实他讲到一个月或者一个可以变成一个月或一个礼拜回来，现在好像不是这样，应该是当天就要回来哈。有人说你今天不回来，太太就在家里拿棒子等着你了哈。斗得过二奶，这个我们今天看到很多都这样讲。所以我另外一个很早就听到的顺口溜说，这个其实是在2000年的时候哈，你记得那个马英九和李应元在选台北市总统的时候，就提出了这样的议题，就是说，当时马英九说，这个还可以解决台湾那些家庭和社会的问题，就是二奶会减少，好，那让你当日去80分钟来去，比到高雄还快，你为什么不回来呢？所以当时也流行了一个大陆的歌曲，叫也是顺口溜，叫做最后一段讲到上海人说他生意好。广东人听了就笑了，广东人说他凯子多，香港人听了就笑了，香港人说他二奶多，台湾人听了就笑了。可是2008年我们大三通之后呢，可能台湾如果要在上海的古北区那个地方再继续经营二奶生意，可能就笑不起来了。那这个我曾经写过一篇文章，就叫做大三通新时代。所以刚李教授讲的，我们台湾大概经历过这样的期间哈，我说两岸大未来大三通新世纪，他刚讲 ECFA 也好，税减成17%也好，还有一个大三通，的确会为台湾带来将来这一块，我们从这里时不两立梦亚旗到挥手示意出探旗，人道关怀接触旗，以三通四点催化旗到我们现在全面三通，我觉得这个将来的未来会有很多的变化。当然我们这次市中心对非，它又是一个我们把它叫大跃进好了。为什么呢？因为会让我们感觉更方便。这个会使我想到在加州旧金山和洛杉矶就是 shuttle 往返，现在就好像 shuttle 往返一下，对于好多的台商是这样子。好，不过还是一句话又回来，松山机场在台北市中，我们刚林社长说 city port， 那么它就是这么小，规模起不来。你说七十机怎么下降？现在都是小飞机，那么请问职能怎么划分，又应该如何定位？
林社长。我想这个东西，当然你要做职能啊划分的。我觉得这个像毛部长原来的这个思考，但他是锁定在商务了。不过我刚刚我的解释，我就说他其实不一定是只有这个商务。但不管你是说啊，我把这个美食团、采购团呐、啊、这种这个这些人呢，你都在思考。那最重要就是还是要用以价质量，还是用经济学上这个以价质量的这个方式。你要在这方面得到这个便利，你就花钱来买这个。对，买这个便利，买这样的这个优势嘛，所以我想，如果是你用以价质量的呢，就是现在呢，你也许差个20%，大家哇叫，我也许，将来呢，等到这个需求是非常广大的，你说包括新加坡啦，什么这个甚至悉尼都有这个飞机要在这个地方对飞的时候，那我也许比那个比这个桃园机场，我可能贵个40%都可能，不要说20%的这个差价。若是在这一种状况之下呢，它就可以让这些这个这种所有这个旅客所有旅次的这个功能性呢，就非常非常这个鲜明。我想这样的话就可以解决呢我们今天呢这个容量的这个限制，包括这个时间的这个限制啦，空间的这个限制这些问题，甚至我们在生态上的生态负荷上的这个限制的这个问题，我想应该可以在这方得到比较好的这个解决。好的，好，那我觉得当职能划分真的很重要。我最后很短的时间，我想请教陈教授哈，你怎么看哈这个价格的问题好不好？因为我们都知道直航比较贵哦，可是我们都在美国待过，我们也共同一起去过德州，是我们买了很便宜的票，你有印象？你在网路找到，对，他就会发现他转的特别多。你对现在很多民众认为直航比较贵 ，complain 就是有所抱怨，你的看法怎样？对，不过我想呢，这个当然这个大家都知道 demand 跟 supply 了，这个如果大家需求强，付这个你付点高价是应该的。不过我想大家就这个所谓的这个，我看还是这个选票问题了，还有这个所谓的形象的问题。那这个这个民众到底这个价位可以接受为多少？这个每个人的认知可能不一样。有的人这时间非常重要，他愿意付高价；那有的人就不愿意。所以这个如何这个满足这个大家的需要跟这个社会的这个共识的一个价格，我看这个是航空公司伤脑筋。不过当然另外一个问题就出现了，大家到大陆方便了，但是去美国不方便。现在就机票变贵了，所以这个也是政府要伤脑筋，跟航空公司要伤脑筋的。比如说呢，现在这个大家都知道，这个现在要去别的，因为这个别的飞机就调去飞大陆了，所以变成去这个飞欧洲的或者是飞美洲的这个机票变贵了。OK， 这个可能要。不过这里有一点不太一样，松山这样对，没有说飞美国的飞机能够飞大陆的，因为那不一样的飞机啊，一个是超大的这个飞机，一个是小型飞机，我们大家都知道。好，刚讲票价，其实我必须哈为这个直航贵啊，这供需问题所造成的贵，其实要说点话，民众其实应该要合理去解释这个。全世界都一样，如果你要去美国，你要找便宜机票，基本上你要转好多次，这你去研究一下会知道。所以当你要坐直航飞机，又要便利，其实就有所谓的机会成本叫 trade off， 就是可能要刚林社长讲的，你要增加便利性，可能你要多付点钱，好，这一点我们应该得到一些这个共识。好，那我们先进一段广告，待会再进行讨论。欢迎各位观众再回到我们《醒报》现场，这里是《醒报》财经台，我是主持人聂建中。那么刚才我们谈到这个台北和台北的松山和我们这个上海的虹桥呢对飞之后呢，我们就成了所谓的市中心对飞这样的一个概念，而且呢，或者我们把它称为叫生活一日圈或一日生活圈哈。其实这样的情况我自己非常有感触的，为什么呢？早期我们去大陆的时候呢，要到对岸去，你可能一定要到中正机场搭飞机，那已经舟车往返有一段时间，然后到了香港之后啊。运气好则好，运气不好，我曾经就等过6个小时以上的。那的确呢，还好用达观的心情在那里，好像是把它玩个透彻。但是实际上你怎么逛怎么晃，都还是同样的地方哈。所以几次下来，其实也会觉得烦腻了。那么最重要的就是，当这一次松山虹桥对飞的时候，让我们感触到两边以后的这个便利性非常的加深，而且还不止哦。那么基于我们这个台北市以后的未来的发展。听说除了虹桥之外，我们的今年的年底10月31号，我们的台北市长郝龙斌也说了，将来我们要跟日本的东京的莆田机场要对飞了。
甚至跟首尔，也就是韩国的首尔的这个机场呢要对飞了。那么这样的一个所谓的两岸之间也有我们韩国和日本的首都的机场对飞的这样的一个情况，我们现在把它称为叫做黄金视角。哎，黄金视角听起来真是不错，很好听哈、哦。也就是我们在亚洲区这个所谓的航运直线这个地方呢，基本上就 link 在一起，也就是我们有一个大的整合了。可是呢，我们必须知道这样子一个航运视角，黄金视角的这样飞法会带来我们非常多的非常大的运客量。那我们现在的松山机场的确我们刚刚提过它有点小，那么小到呢其实你不可能容纳到这么多的飞机，甚至我们大飞机都不够啊，它那个距离不够它起降，那这样的状况其实我们很担心。还有另外它有点老旧哈，在这样的一个状况之下，那我们要怎么样把它 remodel 去重新整合。那有人说刚刚李教授提到说我们把它拉皮，是不是拉皮哎就够了呢？其实我们都很担心，当然最后我们还有整个机场的服务的问题哈，是不是有办法在近期内把它提升？这个我想请教一下我们这个陈教授哈。比如我们刚刚李教授讲到，哎，把飞机场重新拉皮，那可能整顿一下门面就好了，你觉得怎么样呢？是这个，我们想说这个在学校工作这么多年哈，这个我们常常这个有出国的这个机会了哈，常常一年看有非常的多次。那我们这个我跟聂教授这个同时出游哈，这个出国开会哈也非常多，所以我们很多的旅行经验。那我想呢，这个我个人的看法觉得就是台湾哈这几年来其实这个社会经济变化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大。那我们这个这个所谓三通哈也才是几年的事情哈。那我想呢，对于刚才我们这个我们几位都讨论过了，大家对这个松山机场都有一些要求跟甚至有些苛责了哈。不过我想从另外角度来看，我们才这个松山机场呢哈，在过去的几年哈已经当作这个所谓的国内机场已经将近30年了哈。那这个记得前几年哈也才提到这个好像全世界很少国家呢，这个会把机场放在这么一个市中心的这个地方，这么一个精华地段呢，这个放当机场。那前几年还有一些政治人物呢提到说，是不是应该把这个松山机场干脆就铲平了哈？那何时这个风水轮流转？现在呢，这个松山机场又变成我们报纸常出现那个头版的一个标题了哈。那也说这个现在呢马上要求他马上就改头换面了，其实哈。这个的确是有点困难了，先天上它已经本来就老旧了。不过我想呢，这个从另外的角度来看哈，这个松山机场呢，它反而在这个少见的优势就是它非常的方便哈，那就在这个市中心，等于是走路就到市中心了。那这个全世界没有那么方便的机场，那但是呢，我想呢，我们应该把它定位跟这个我们的这个中正机场了哈，桃园国际机场是一个相辅相成哈。那这个在全世界很多国家也是这样一个例子。那我们没办法要求说这样一个机场它要包山包海了哈，这个全功能的这机场，那大家应该有这个共识，就是有这样的看法，就是他们两个是辅助的一个机场。那中正机场对不起，这个松山机场它方便，那自然呢你就要为你的这个方便呢就要付高价。所以呢，不能再说这个要这个价格太高，一定要把它价格降低，因为你这个方便你是要付费啊。这个我们这个很多人对这个从松山机场有一些苛责，还有这个票价的问题了哈。不当另外我也感觉上这个这个我们的机场哈，这个硬体设备的确是要再加强，不仅是松山是如此，中正更是要这样子哈。中正现在有一跟二航站，那二虽然是比较新，不过我总觉得跟国外，比如说这个新加坡的机场，甚至还有溜滑梯的啦哈，曼谷机场好像跟公园花园一样啊。那我觉得还有很多改善的空间。是，我们谢谢陈教授。刚刚陈教授讲到这个要把飞机场铲平，这个声音是2000年时候所提的了哈。这个不免会让我这个质疑，这个如果这样讲起来，这个您是赞成是应该把飞机场保留吗？对不对？那么对不对？您现在看起来应该是保留，是对的。那如果是当时，如果你在台北如果要选举的话，那你可能会投上马英九一票。还好这个我没有这样一个 dilemma， 因为我没有投到选举权，不在因为我 okay, 对我户籍不在台北市，不在台北市。所以我们讲当时在2000的时候，李庆元他们当时在民进党，当时就是有这个铲平松山机场的想法。可是马英九刚好是相反，他提的就是应该把松山机场更精致化、更国际化了哈，因为他的确有他的需求。
我们现在看到，当时的确在2000，那是民进党执政的时候，那么难免人家会说他锁国主义，因为他觉得不需要跟大陆有这样的一个紧密的沟通，所以他希望产品。那么现在看起来哈，当然我们看到的可能是在经济的效益会很提升，甚至刚才我们那个林建山社长也提到，台湾呢有它的一个差异性，台湾有一个很特别的地方。第一个，其实我们现在不只是在 shopping 的部分让它成为精品城，有这样的一个 potential， 而且还很重要，就是台湾的吃非常的特别。我们这个叫一挺文化，其实前几天我们台大办了一个研讨会，那我们在西华饭店吃饭，我左边的不管是英国人、法国人，甚至我右边的泰国人，说讲到台湾，他们第一个移民最吸引他们的就是吃。所以我们台湾吃的文化，在很久以前，我们讲日本人不止日本哦，那韩国有些饕客都是来台湾吃。所以刚才林社长讲到这个所谓 shopping 一挺，让我们台湾的城市也透过这样松山机场比较能够跟几个重要的黄金视角来了以后，能够提升台湾整个就是相辅相成，鸡生蛋蛋生鸡，让这个城市也提升了，让机场也要盖好。不过大家都在讲，刚才讲到你觉得那个我们刚才李教授说把它拉皮，把它拉皮就会好，你觉得这样的想法如何？是，我想这个既然这个哈，这个我们的这个空间呢哈，跟这个空间这个就是那么大，我想大家台北都知道，松山机场就是腹地就那么大。我想呢，现在所能做的哈，而且这个马上这个运旅客就来了哈，所以我想这个拉皮是没有这个最好的一个选择哈。那我想相信这个拉皮哈，这个只是一个一方面的，我想当然最重要还是这个所谓的软实力哈，就是细部的这个软体服务的哈，应该是要加强。那比如说我们都知道这个很多这个香港机场二楼的美食街很有名啊，很好吃啊哈。那这个那个日本哈，这个机场有全日本的这个所谓美食或者是纪念品的这个买的地方，我们台湾好像机场什么都没有，哎呀，是，所以的确是很多加强的空间。是好，那个要吸引那国际观光客来，的确我们的门面其实一定要做到够哈，那是我们这个外国人来的第一线哈。所以刚才我们这个李教授曾经提过拉皮，可是呢，这个拉皮啊，我们刚刚林教授有提到一个东西，叫做说拉皮是会让整个气势其实是起不来的哈。的确哈，我们觉得光靠拉皮是不够的，但是该做的 remodel 还是要有嘛，是不是？当然 对，其实那个所谓的组织的设计，比如说我们前几天这个机场的经理哈，这个出缺了，没有人要去应征，我们月薪15万，所以没有办法找到好的人才，因为现在我们现在是所以公司制。啊，因为公司才有这个所谓的这个比较创新了哈。那这个有人说我们这个经济是这个我们其他这个我们的付的薪水是其他香港或者这个新加坡大概不到1/10。是。哦，所以在这个目前这个国际化在竞争这个时代里面，我们这样的待遇是没办法吸引到好的人才。是，好。对。那陈教授今天提醒到我们的很重要，就是我们今天一个飞机场要建构好，要让国际人士来了会喜欢它。我想哈，当它局限于它的构太小。就我们要把它重新 remodel 之外，我们这个实际上啊，我们的时间线其实也蛮短的啦，要苛责太严要求也不对的，因为我们还要给点时间。其实我们要为松山机场讲点话，因为松山机场现在盖第二航厦了，其实它盖的就是比较一个新颖的这个机场。当然我们也知道它的 size 还是小，所以我觉得最后这个职能的划分啊哈，让这个我们的行销差异化，我们的中正机场和松山机场就像刚陈教授讲的，做一个辅助功能很重要。我在纽约待十几年，其实纽约我们都很清楚，全世界大都市大概都有城市机场，像纽约的拉瓜迪，也有所谓的边界的机场，就是比较幅员较大，它可能做国际航线，像纽约有 JFK， 有 Newark， 还有拉瓜迪。拉瓜迪就像松山机场，那么我们中正机场就像 JFK 一样，它一定是可以做一定的这个职能分工哈，然后做行销差异这样来做的哈。所以我们差异行销职能分工我觉得都很重要。好，那么今天我们很谢谢陈教授还有各位教来到我们这个情报现场，也谢谢各位的观众，谢谢各位，谢谢。